哎，你又看没看他这两场比赛的录像啊？你发现没有？他但凡只要输球的比赛啊，都有一个共同点：开局丢球。那小子只要做不到零封对手，那这场比赛必输。一开始吧，我还就是怀疑，但是昨天那场一轮游的比赛以后啊，就基本上印证了我的想法。他打不了逆风球。那您觉得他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在南京的时候吧，我试探性的跟他聊过一次，我是觉得他对输球的心理负担啊有点重。一个选手吧，上场不能没有恐惧，但是如果完全被恐惧笼罩住了，打不出原有的水平，那就更别提赢球了。这个问题可大可小了，如果解决不好啊，今后就很难往前走。注意发球时间，注意发球时间，请注意发球时间。